赵菊，你已经很长时间没有这么狠的抽烟了。闷得慌，抽两根。我有个事想跟你商量一下。什么事？咱俩离婚吧。什么？你说什么？你疯了？ 日子过得好好的，你跟我离什么婚呢？赵琦，我知道你现在日子很难，我已经向徐大师问过了，他说你现在正面临一场血光之灾，要想躲过这一劫，只有我能帮你，那就是咱俩离婚。绝不可能。 我宁可自己承受这一切，也不能置我的老婆孩子于不顾。那我魏兆吉成什么人了？赵菊，有你这句话，我这辈子真没有白跟你。可是现在情况这么紧急，咱们不能再犹豫了，还是听听许大师的话吧。他说咱们只有先假离婚，等躲过了这一劫，然后才能柳暗花明，雨过天晴。 假离婚？嗯，徐大师真是这么说的。他亲口告诉我的，千真万确。那你，我为了你，为了这个家，我愿意。徐大师说，离了婚以后怎么办呢？他说，要是咱们离了婚，那些人再找你的麻烦，好多事情。 你就可以推在我的身上，等躲过这一关，风平浪静以后，咱们再复婚，再做咱们的夫妻，好日子重新来过。桂平啊，我觉得这样做，你为我的牺牲太大了，我真不忍心啊。 赵姬，都什么时候了，你还说这样的话？这一切都是我自己愿意的，你不用责怪自己啊。桂平，我这辈子欠你太多了。等一年以后咱们复了婚，我一定要好好的待你、爱你，把以前对不住你的地方全都补偿回来。 你怎么不敲门就进来呢？陈主任，不是您让我这时候上来拿东西吗？那你也不能不敲门呐！啊，出去！来，叫你进来你再进来，没叫你进来就别进来。好的。 叶书记，我认为人大启动的这个罢免程序完全是非组织行为，市委不能不管。关键时刻，您叶书记必须站出来说话，不能让他齐横寿把人大弄得凌驾于市委市政府之上。现在明摆着是没权的眼红有权的，没事儿了想整干事儿的。问题是，我们是怎么用权来干事的？赵吉同志。 这个事情呢，我已经向省委主要领导汇报过了，他也请示了中央。
得到的答复是，只要地方人大，在宪法允许的范围内行使职权，而且一切程序呢又是符合规定的，那么同级党组织就不宜过多的加以干涉。根据宪法，同一级人民代表大会有权决定同级地方政府领导的任免。我想这个问题我已经跟你解释清楚了，你说对吗？叶文芳同志，你不必用宪法来压我，不论是宪法还是党章，我哪样都不比你们了解的少。但是你是不是按照党章和宪法规定的章程去做了呢？不论是作为党员还是市长，我对河阳人民做出的贡献是有目共睹的，我则问心无愧。问心无愧。今天的《河阳日报》你没看过吧？上面有一篇记者朱子强写的文章，里面说到，天龙集团曹二勇和某位大人物之间的关系，到底给河阳人民带来了什么？到底有愧没愧，你回家看看再说吧。我们天黑之前一定要赶到省城，能不能再快点？再快一点。谁的离婚证书？我的。离婚了？干嘛离婚呢？德亮，我想和你生活在一起。晚了。这一切对我来说没有意义了。宝玲，我知道你和我在一起这么多年，你是真心待我的。我也知道这些年我伤害了你，而且伤得很深。但是你要知道，一个男人他顾忌的方面实在是太多了。我现在想跟你说，赵琴，你什么都不用说了，你想说的我都知道。你是想说，这些年你跟你老婆一直感情不和。你想说，这些年在仕途上你觉得活得很不踏实。你还想说，你现在最想要的就是我。一切都太晚了。好了，不说这些事儿了。河阳那边发生的事情，我都知道了。既然是这样，我们就把话说开了吧。你一定要想办法让鲁秘书帮一帮我，让老爷子也帮一帮我。如果他们肯把力量扭在一起来帮助我，这一劫我肯定能够渡过去。赵吉，今天啊，就是你不说这番话，我也会这么做的。真是世事难料啊。我离开河阳不到半年，没想到局面就变成今天这个样子。是啊，我也没有想到啊。现在他们正憋着劲儿召开人大常委会罢免我这个市长呢，叶文芳也站到了他们那一边，据说从省里到中央全都默许了。宝玲，如果没有你，我真的是走投无路了。宝玲，帮帮我吧。
赵锦，你不用跟我这么说，我们之间毕竟有十多年的感情呢，现在也到了我该报答你的时候了。宝令，尽快的省里给我找一个位置，只要是正厅局，到哪儿都行，只要我能离开河阳，让他们的罢免程序彻底落空。做这件事的难度你想过吗？我想过了，你看着办吧，一切花费你都先垫着，我会加倍补偿你的。好了，这件事儿你就不用操心了，我一定会尽全力的。聪明个人，竟让司机直眉瞪眼的给送进了公安局。我听说什么呀？看来一切真完了。不，还没有到最后说完了的事。你还有什么办法？辞职。你辞职？不，你辞职。你向叶书记、向人大辞职，这样可以避免他们罢免这个结局。就凭你刚才说的这些没有法律依据的东西，就想扳倒我魏兆吉，未免太自不量力了。我魏兆吉一不贪污，二不受贿，你们顶多抓我一个律己不严，管束家属子女不严，想把我打成陈克杰、胡长清，哼，你办不到。
魏市长，你大概是搞错了。人大对你启动罢免程序，并不是因为你犯了罪。如果是那样的话，那就不是属于人大管辖的范围了，那就属于司法部门的事情了。人大对你的追究，是因为在整个天龙集团把一个合阳市闹得乌烟瘴气的情况下，你作为一个市长成为了他们的保护伞，那么你就是不称职的。对于一个不称职的市长，人民代表大会有权决定是留任他还是罢免他。换句话说，如果你是胡长清、陈克杰的话，是那一类贪官的话，那就将由司法部门来追究你的刑事责任。不知道我这个话讲清楚了没有？你讲清楚了，我也听清楚了。你刚才说的这些，我得承认，我以前真的没有想到过。对，如果你能够对宪法、对人民代表大会的职责和权限有所了解的话，我想你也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的。乐琪啊，我想借一步讲话。我们能不能都退一步？怎么个退法？这个市长我不当了，我辞职。你们呢，也不要启动罢免程序，罢免我。这是干什么？做交易？不，是希望你能看在共事20多年的情分上。这一点，恐怕我不能够做到。这样吧，我辞职，我辞职还不行吗？这是我的辞职报告，我这就交到叶书记那儿去，这你总心满意足了吧？魏市长，你说的不对。我不是在为我个人做事情，所以就谈不上什么心满意足。你不是也经常讲民主与法治吗？即使作为我们20年共事的份上，可以退一步，但是法能退吗？如果法退一步，那么我们的整个社会将要退多少步？你计算过吗？好好，我不跟你抬杠，20年了，我知道抬起杠来谁也抬不过你老齐。我再退一步，在这次特别的人大常委会上，你能不能把我的辞职放在你们的罢免程序之前，让我先辞职，你们再投票表决，这总行吧？给我留点面子总行吧？看来我前面的话都白讲了，你还是没有搞懂啊。人情有回旋余地，但是法没有。对于你的罢免程序已经启动，议案已经提交给人大常委进行讨论。那么即使现在你要求代表们对你的这份辞职书进行表决，按照提案它也只能排在罢免程序之后。老齐啊，一点变通的可能都没有了吗？没有了。齐恒寿啊，你是不置我于死地，誓不罢休啊！如果说按你说的那样，你既不是胡长清，也不是陈克杰的话，那没有人能够置于你死地啊。反之，我倒是希望你能够想一想，想一想，宁小玲、金燕燕、马大红这些冤死的灵魂。我想你不会不知道兔子急了也会咬人这个道理。那我相信你不会变成一只兔子吧？人真的逼急了，
什么事情都有可能。辞职提案放在罢免程序之前都不同意，他这是往死路上逼我呀！雷师长，天无绝人之路。刚才国处长来电话了，他说什么？他说他和鲁秘书已经和省里的领导谈过了，安排个正厅级的职务可能性很大。可能性很大，顶个屁用！调令什么时候下？即使是这样。他也总得走个程序，不会那么快的。程序，程序，我现在一听程序脑子就大。现在我们唯一能做的和应该做的，就是推迟齐恒寿的罢免程序，让省里的调令赶在他们的正式投票表决之前。调令什么时候来？还没个影呢。齐恒寿他们的表决就是这一两天的事儿。那我们。就只能是一不做二不休了。徐达，关键时刻你总能想出办法来的，你怎么想的就怎么办吧。哎，林局长你好。你好，你好。首先，我要衷心的祝贺你们，祝贺你们在这段时间破案上所取得的重大进展。代我问候所有专案组的同志们，你们辛苦了。不，包括你在内，我心里很清楚。嗯。哎，另外林局长啊，有一个小伙子，啊对，是长明的司机，自己单独驾车把准备外逃的长明直接送进了公安局。应该说这是一个壮举啊。嗯，这小伙子叫什么名字？潘火亮。啊，火焰的火，明亮的亮。火焰明亮啊，这是一个很好的名字。哎，这样我很想见一见他，因为我心里有很多的谜团呢，我想能够让他来给我解一解。对，你能不能晚上让他来见一见我？对，河阳宾馆309房间啊，晚上你请他过来一下。我真希望他能够解开这些日子我心里的这个谜底。好，再见。宝玲，是我。那件事进展怎么样了？什么？还要拿到省委组织部去议一议？哎呀，那样就来不及了。你知道吗？齐恒寿已经把全体市人大常委接到河阳宾馆住下了，据说明天就要对罢免议案进行表决。但据我所知，当时在人大常委中投你市长票的人也不少，如果让这些人投票表决的话，你不一定会被罢免的。你不知道他们做了多少工作。那你也应该做工作啊，这个时候怎么能够束手待毙呢？再说了，你也不能光指望省里这一条路，你得组织起自己的人马，先打了齐恒寿阻击再说，否则我这边我办得再快，也比不上齐恒寿的下手快呀。我理解，我理解。我也跟你说过，我是一个知恩图报的人。好了好了，抓紧时间，我现在呢就去找组织部的副部长，我会开着手机随时跟你联络的。宝玲，拜托了，拜托了。好，
老程啊，啊，你是市人大最年轻的副主任，你怎么能跟他们一帮半退休的老头老太太拴在一个草头上吃草，给他们当陪葬品呢？我知道，常务副市长最合适的人选不是谢克忠，是你呀。啊，不不不，魏市长，谢副市长虽说跟我同岁，可是论能力他在我之上。再说，从市委到市政府，就是论人头也轮不上我。这一点啊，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你有自知之明，我有知人之明。在合阳，谁当常务副市长，还不是我这市长一句话？老弟啊，明天的会上你一定要帮我抵挡一下。不管是在表决的方式上，还是程序上，你都要帮我一把呀。等我过了这一关，我以我的性命保证，不出一个月，我让你常务副市长走马上任。魏市长，这事儿你容我再考虑考虑。老弟呀，这都什么时候了，还容你考虑？这不明摆着的吗？我的市长一被人罢免，你常务副市长的美梦就泡汤了，你还考虑什么呀？那好，明天我试试。是我，哦，他已经到了，好，那请他上来吧。哎，媳妇儿，你好。你就是长明的司机潘火亮？是我。你好。直接把长明送进了公安局。对。能告诉我吗？你为什么这样做？我是复员军人，共产党员。复员后，我回到家乡干了几年农活，然后就到城里来打工了。能找到一份给老总开车的活，对我来说应该非常知足了。而且，长明这个人，不管怎么样，不管他做了多少见不得人的事儿，说老实话，他对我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他们哦，还有曹二勇，他们实在太黑了，已经黑到在合阳市这块地界上，没人治得了、没人管得住的地步。虽然我不参与他们的任何事情，但是我亲眼所见了很多次令人发指、让人想起来浑身都会发抖的事情，所以。我认为我不应该再装作没有看见的样子给他们干下去。我不能为了每个月3000块钱的工资，就把自己的良心和一个共产党员的责任给贱卖了。说得好。另外我还有一个问题，我希望你能够如实的告诉我。就是那个一直以小人物的名义给我发电子邮件、记录音磁带，还有在魏市长住院的时候送去了一个纸花圈的人，是不是你？季主任，听说明天市人大就要启动对市长的罢免案了。这已经不是什么秘密了。真希望看到所有作恶的人都得到应有的下场。会的。你还没告诉我呢，那个小人物是不是你呀？啊？火亮同志，
你不舒服吗？小潘。同志市长职务的提案以及相关的附件材料，大家都已经看过了，也议过了。那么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地方各级人民代表大会和地方各级人民政府组织法的规定，啊，县一级以上的各级人民代表大会在他会议进行期间，他的人大常委会有权对人大常委会的组成人员和人民政府的组成人员以及人民法院的院长、人民检察院的检察长提出罢免案。那么由此我提请各位考虑，根据我们提供的材料和证据，能否形成对魏兆吉市长职务的罢免案，并将此一案提交给人民代表大会由全体代表审议。那件事办得怎么样了？在我们对罢免案正式表决之前，我想先向大家讲述一件令人非常痛心的事情。这件事情就发生在昨天，发生在我的眼前。昨天有一位年轻的复员军人，一位共产党员，一位曾经冒着危险把一个犯罪嫌疑人直接送到了公安局去的这样一个英雄，然而就是这样的小伙子，在我的房间里，在我的眼前，被一杯投了毒的茶水夺去了年轻而宝贵的生命。可以说，黑恶势力又犯下了新的一桩罪行。这说明什么呢？好了，今天在这里，我们暂时先放下这个话题。现在我们开始对罢免案进行正式表决。表决的方式是无记名投票。各位代表，经河阳市第九届人民代表大会特别会议，全体代表以投票表决的方式一致通过，撤销魏兆吉同志河阳市人民政府市长的职务。
你这些都是什么东西啊？啊，这个是宁小玲留下的那个磁盘。这个是魏市长不，魏兆吉和国宝玲、金艳艳他们搞腐败的一个录像带。这个是长明行贿的证据。这个是人大秘书长李华刚受贿的证据。 现在魏兆吉正在医院里抢救，你作为他的秘书不在他身边，反倒到我这儿来揭露你的领导，你真是立场坚定、原则性强啊！您说的我不敢当，我只知道戴罪立功。您知道，作为秘书也有很多难言之苦，遇上律己不严的首长，我们也难免干出为虎作伥、狐假虎威的事情来。 恐怕你的问题不是这么简单吧？正好你今天来了，把你曾经所做过的和你所知道的，都跟公安局林局长说吧，他正在等你。哎，叶书记，我是主动坦白的，我有立功表现呀。有什么话跟林局长说？走吧，赵秘书，这不是你待的地方。 是否能了解我的感觉？我不离开，我在等待，不要放弃我的爱。如果你能感觉到我的存在，我。
谁推开这扇窗，你就让阳光。